今天换了一个棚，超级热，可能也就40多度吧。给大家看看棚内环境，这里面是郑浩家，大家都躲在帐篷里，认真研读剧本。这里有一个空调出风口，看看郑浩家的内部构造，这里面更热了，感觉像在蒸桑拿，好多工作人员。导演正在讲戏，摄像老师们组装摇臂，准备开始拍摄了。还没开始，偷吹会儿空调。正式开始了。3、2、1，开始。你们刚才是不是放屁了？你谁呀？干啥不行，放个屁你挺有仪式感，谁让你放的？我放个屁咋了？你咋知道我放屁呢？我什么不知道？你叫郑浩，29岁，河北省张家口市人，前贸易公司会计，你在这个公司干了7年。你是我的私生饭。呸！你也配？跟我走！去哪儿啊你？不是你干嘛？你干嘛？我练过的，我告诉你。哎。3、2、1，开始。你们刚才是不是放屁了？他妈，你谁呀？干啥不行，放个屁你挺有仪式感，谁让你放的？我放个屁你咋知道我放屁的？我什么不知道？你叫郑浩，29岁，河北省张家口人，前贸易公司会计，你在那儿干了7年，46年前刚刚被辞退，然后你就你是我私生饭。呸！你也配？跟我走！你干嘛呀？你别动我啊！我练过，我告诉你啊，我警告你啊！哎，一个强壮的人。来了。等于他是逍遥汉哈。我这衣服又湿了。补妆，看看监视器。现在已经是晚上了，但是拍的是白天的戏，两边的大灯和反光板营造出白天的感觉。高温拍摄第1天收工，大家都很开心。我觉得浩浩，你看爸爸，松，他都不知道你演啥呢。我真不知道在演啥。你给他看看，导演，你给他看看，他演你爸爸的时候啥样？今天太可怕了，我今天至少出了3斤汗，我就应该趁着现在去我本来以为有腹肌的，结果没有。